跨过上新的疫情来看，婚礼的消息，大溪海口生活馆举办动玩展，除了会使欣赏各种古早的佚佗名以外，佫会使用手动手来耍。9月底之前，每日拜六、礼拜拢会举办免费体验的活动。上个吸引人的是有一只真大鸡哦，一只真大鸡，这个底下穿，唔那囡仔耍尔，大人嘛真怀念。大溪海口生活馆当日举办动玩展，展出真侪即马罕得看到的佚佗名。唔那当欣赏伫展览的期间，每礼拜六、礼拜拢有举办免钱的 DIY 活动。展出的有竹筷枪啊、布袋戏啊，还有翻转板和一些那个大富翁，会给小朋友做一些 DIY， 做一些翻转板啊、竹蜻蜓、水枪，还有飞转轮。上吸引人注意的是一支真大支的竹枪。规支拢是用竹仔来做的，唔让囡仔耍甲真欢喜，大人耍了嘛想到囡仔时代的快乐记忆。带孙来吼，互伊体验着讲吼，咱应该早前农业社会较无人遐进步，啊，这就是咱用手工做的这个红丸吼，感觉讲加较趣味嘛。迄拢唔免钱。海口动玩节自8月初1一直到9月30号为止，因为要是防疫期间，每礼拜六、礼拜的免钱 DIY 活动，也是有人数的限制。若是想要参加的朋友，就要会记得先报名。同样的 DIY， 每一个场次呢都是限人数10个人，预约这个满了我们呢就是再请另外再挑别的这个场次。海口生活馆除了即马当日展出的动玩展以外，原本的水上体验活动嘛已经开放，欢迎民众注文来参加。